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Valve Channel， 我是 Kevin， 今天要来介绍的是这一颗 Source Audio Collider。Source Audio 呢，将他们家两个经典的效果器 Nemesis 跟 Ventures 的部分演算法移植合并成这一颗 Collider。 在面板上面我们可以看到 Dual DSP 的字样，代表着它的 Delay 跟 Reverb 效果都是使用独立运算晶片做处理，所以在声音的表现上呢，绝对不会因为它是一个二合一的形式而有所牺牲。它虽然是一颗复合式的效果器，但操作界面却是非常简洁。下方的两个彩钉就是 Delay 跟 Reverb 的开关。 Delay 的这一颗彩钉呢，也同时具有 Tab 的功能，让使用者可以快速的设定 Delay Time 的参数。右下方的这个小切换钮，拨到左边时，上方的这些参数转钮就是用来调整 Delay 的设定；拨到右边时，就是调整 Reverb 的设定；拨到中间的时候呢，则是可以把设定锁起来，这样就不用担心表演时会因为误触而参数跑掉了。这个设计真的还蛮贴心的。中间这个小小的黑色按钮可以用来储存以及选择 preset， 最多可以储存128组。前四组呢，可以直接按这个小按钮或者长按这两个彩钉来做切换。使用者可以连接外部的 MIDI 装置来切换剩下的124组，所以可以依照不同的需求去设定不同的参数组合，并且储存起来，要使用时再切换过去。在上方这边，可以让使用者连接表情踏板来同时控制一个或是多个参数。在两侧的 I/O 方面呢，有两个 input， 两个 output， 可以当作两组的 mono 或是一组的 stereo 来做使用。它还有一个很酷的功能，是让使用者可以自行选择 True Bypass 或者 Buffered Bypass。 那最重要的转钮则是用来选择 Delay 以及 Reverb 的种类。 Delay 呢有 Digital、 Analog、 Tab 等五种， Reverb 呢则是有 Run、 Plate、 Shimmer 的六种。最后我个人觉得很不错的功能，是使用者可以借由他们出的 Neural Editor， 在手机或是电脑上面对它进行各种设定的调整，例如把 Engine A 跟 B Unlock， 这样就可以把两组都设定成 Reverb 或是 Delay， 然后也可以改变 Delay 跟 Reverb 的排序。其他像是效果器的排序是要串联还是并联，以及刚刚有提到的 I/O 的 Routing， 也都可以在 Editor 里面进行设定。 Collider 不管是在声音或是操作表现上都很不错，官方所提供的 Editor 可以让使用者更深入的去调整各个参数以及设定，也可以下载其他使用者上传的参数来玩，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强大及实用的空间系效果器。如果你对 Collider 或是 Source Audio 的产品有兴趣，可以跟我们台湾代理商海国乐器做询问，看看有哪些乐器行有现货可以试玩或是购买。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喜欢的话帮我们订阅、按赞、加分享。这里是 Valve Channel， 我是 Kevin， 我们下次见，拜拜。